想吗？我把我的梦想就卖了3两3。还有口红，就完成了。Lipstick all done。我想换来了灶台上的1日3餐。谁在那里？酷飞！熬一锅时间内，嚼一口从前。等会儿，你看谁来了？嘿嘿嘿。熊大。Hey Bramble，look who's that？ Brian。我忽然想念自己曾经发光的少年呐！嘿，拖拖拉拉司机，小心呀！Watch out！勇敢。